大概280经验哦，不要聊天哦，讨厌人。来，我们今天先看抛物线的历届试题哦，看哪一题呢？来，我要看第八题，哎，不要聊天哦。Hello， 这个第八题，这是960学测，这一题给他两个赞。这一题答对率不要很高，32%而已。哎，陶宇，你知道吗？以前这种题目啊，我是不讲的。你知道为什么不讲？因为我高二根本就讲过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后来发现哦，讲过又怎么样？还是很多人现在在做，还是不会哈。这个题目我们再做一次哈，再做一次。哎，安静，我需要你安静哦，我把它讲完哈。来，他现在这个题目在问什么东西啊？我们看一下。历届试题一定要做。他说坐标平面上有一个点 V03 叫做顶点，来03是顶点，哎，不要讲话，来03是顶点，然后06 F 是什么？焦点。来，我先问我们班三一零的同学哦，来，所有同学看这边，这一段长度是谁？三，这一段长度是三。同学，学测最重要，抛物线一定要从定义去思考，有顶点，有焦点。什么线一定要找出来？准线，告诉我这个题目里面的准线是谁？就是什么轴 ？S 轴，请注意，这个题目里面哦 ，S 轴是它的准线，你考试一定要抓准线出来。好，准线很多同学都会遗忘它。好，所以这个抛物线显然开口是朝哪里？显然开口是朝上，那你就画一个简图嘛，对不对？画一个开口朝上的抛物线啊。好 ，OK。非常简单哈，我看一下题目问什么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抛物线上找一点 P， 好，找一点 P，P 点叫做什么 ？AB。然后他说，从这个 P 点往 S 轴做一个投影，可以得到一个投影点叫做 Q。好，得到一个投影点叫做 Q，Q 点的坐标叫做 A 零。好，这非常合理嘛。好，整个题目这样看下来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满足角 FPQ 哦，好，那这个连起来 ，FPQ 这个角度是几度？这个角度是60度。好，这看题目结束了哈，然后问你 V 是多少？好，这个题目要问 V 是多少？好，来那个同学，你看这边这题目简单，同学一定要定义去思考，抛物线上的点到焦点的距离跟到准线的距离一定怎么样？一样啊。所以这段长度是不是会等于这段长度？同学，那我问你，这段高度是谁 ？V 啊。所以这段 PF 是谁？也是 V 啊。一定可以做到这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同学，我问你，那接下来怎么办？接下来其实你有好几种方式，比如说像有些同学他会说，老师，我把这个连起来，你看哦，你看这边，如果你把它连起来，这个是60度，这是一个等腰三角形，可是这个顶角是60度，代表它根本就是一个什么三角形的？它是个正三角形嘛，那这个正三角形你观察一下它的角度，这个是60度，对不对？同学，所以这个几度？30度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问你哦，这个直角三角形哦，它的斜边哦，30、60、90，对不对？这个 B 应该是30度对的这个边的长度几倍？两倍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多少？12。如果你这样做，是不是可以直接看出答案？那有些同学他说，老师，哎，这样子我可能不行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有一些参考书，他可能会这样写，他会说，同学你从这边做一个什么线，做一条水平线过来，交这个点叫做谁？交这个点叫做 H。好，那交这个点叫 H 哈，我用另外一个观点做给你看哦。好，这边会产生一个直角三角形哈，来，这个叫 P， 这个叫 H， 这个叫做 F。OK， 来，同学这个是60度嘛，这题目给的，所以这个是几度？30度。啊，这个是直角90度嘛，哈。好，同学，那我现在问你哦，这个是不是 B？ 那同学，这一段是多少？2/2 B。好，然后同学，你看哦，这一段长度是不是整段长度再扣掉这段长度？整段长度是谁 ？B。这段长度是谁？6。所以它是不是可以写成 B 减多少？6。所以同学，你告诉我 ，B 算出来一样是谁？12。也可以， 你懂我意思吗？学测就是都考定义居多嘛，好，就是你观念清楚就 OK。
好，这个是我们讲的稍微快一点哈，96年学测答对率32%的题目。再看一题，好，再看一题，第八题，来，我们再看第十一题。哎，你写一下哈。这个第十一题，同学给他两个赞。你这个以前我的笔记都有哈。这个题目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他说坐标平面上有一个抛物线，抛物线来 s 平方等于四倍的 y。来，听我解释，我把这题讲清楚。同学问你 ，x 有平方，代表这个抛物线是什么形？上下形，对不对？你马上看出来。然后同学再告诉我，这个四其实它是谁？四倍的 c。简单来说，你的 c 等于多少 ？c 等于一。哎，同学 ，c 等于一，告诉你两件事情哦。你知道 c 等于一，告诉你什么事情？第一个 ，c 是正的，它开口向哪里？开口是向上。再来，同学，你知道 c 的绝对值焦距，所以你看到这个 c 的数字哦，你马上可以知道这个抛物线它焦点到顶点的距离是多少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就应该一眼看过去，你就要马上掌握这些资讯。所以我们现在马上来画一个小小图哈，就是用图形来做一下思考哈。好，开口朝上的抛物线，然后它的顶点在哪里？顶点在原点哈。我们就不妨这样子画，好，就这样子画，好，这样子好了，好。然后现在这个题目它讲了什么条件呢？它说有一条直线叫做 y 等于 x 加二，来，这是顶点哈，来，同学焦点在哪里？焦点在这里，焦点叫 f， 好，焦距是一哦，所以这个 f 坐标是01哈。他说现在有一条线叫什么 ？y 等于 x 加二 ，y 等于 x 加二。来，同学，这条线斜率是一 ，y 截距是二，所以 y 截距是二，斜率是一，这一条直线会长什么样呢？斜率是一哦，哇，这样子嘿，画出来会像这样子，哦，好吧，阿明，交于 PQ 两个点，好，那这个叫 P 点好了 ，Q 点在这里 ，OK， 这题目问什么？PF 加 QF，PF 来 ，PF 是这一段，来 ，QF 是这一段，对不对？问你 PF 加 QF， 来 ，PF 加 QF 长度是多少？嘿，不，来，同学好猛力哦！这个题目第一件事情要先找什么东西？准线，对不对？你不知道准线，然后你这个题目。像有些学生很可爱，来，你看到、哦、有些学生说，老师，我知道这条线哦，跟这个抛物线解连立嘛，我们可以把 PQ 的坐标解出来，理论上一定可以。解出来之后，我再算 PF 的距离加 QF 的距离，把这题答案算出来，当然可以尝试一下。可是你解解看，你会发现这两个点坐标可能长得不是很好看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当然不要用这种硬干的方式，我们就要找准线。这个距离是一，这个距离也是一，所以来准线在哪里？准线在这里，准线叫做 y 等于多少？负一啊，对不对？准线一定要抓出来。对不起，我图画的不好看哦。但是同学你知道，来看这边，抛物线上的点到焦点的距离，这个叫交换径，交换径没有用，你要把它转换成另外一段距离，叫做这一段，这一段长度是不是等于这一段长度？你听懂？所以 PF 的长度会等于 P 叫 h 好了。这个叫 PH， 加上来 QF 的长度，你要把它切换成 Q 点到什么准线的距离 ？Q 那给它一个代号叫做什么 ？HI 啊 J 好了 J 划定，来这个叫 QJ， 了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好，同学 P 点的坐标没有人知道嘛？假设叫 S1Y1。Q 点的坐标，欸，我也不知道，假设叫 S2Y2。好，那现在同学你看这里哦 ，PH 的长度是这一段，同学这一段长度是怎样？这一段是谁？一，啊这一段是谁 ？S1，Y1 嘛，所以这个 PH 的长度，你现在可以写成什么 ？Y1 加多少？加一，对不对 ？PH 的长度嘛，那同学 QJ 的长度可以写成一再加上谁？
y2， 所以写成 y2 怎么样？加一，哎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它会等于 y1 加 y2 再加多少？二。考试的时候看到 y1 加 y2， 脑海里面有四个字就要出现。就有人在旁边讲话，讲话会讲什么？根与系数啊。对啊，是不是两根之和啊？就是，哎，你学数学不会算到有点幻听吗？有时候就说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y1 加 y2 啊 ，y1 加 y2， 同学，这还不简单？这个抛物线叫 s 平方等于是 y 嘛？啊，这一条线叫做 y 等于多少 ？s 加2。来，我问你哦，我如果用根与系数解这个题目的话，我是要把谁消掉？消掉 x 还是 y？ 当然是消去 x 嘛。消去 x， 我们用代入消去法 ，x 叫做 y 减2，所以代进去会变成 y 减2的平方。会等于四倍的 y， 好，移项一下 ，y 平方减八倍的 y 加上四等于零，这个方程式的两个根叫做谁？叫做 y1 还有 y2， 对不对？我们去解联立，本来就可以把 y1、y2 解出来。哎，同学，那结束了，你看嘛 ，y1 加 y2， 来，你看这个二次方程式，告诉我 y1 加 y2 是谁？两根之和是谁啊？a 分之负 b 嘛，所以是多少？是不是 8？ 所以这一题答案是多少？ 8 加上多少？ 2， 答案是不是 10？ 哎，懂吗？像有些同学他说，我真的去解这个 PQ 的坐标，来，同学问你哦，你看这个 y 能不能十字交乘？不行，不行。你如果真的要算嘛，来，我算给你看，这个 y 公式解，好，我们尝试一下嘛， 2a 分之负 b。正负根号来判别是多少 ？b 平方减 4ac， 所以这个是多少？ 48。这个再整理一下会变成多少？ 4加减多少？ 2根号3嘛。等一下，我有没有写错？等一下，看一下我年纪越大，计算能力越差。我看一下，2然后4提出来。哎，没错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你看，同学，他的 y 坐标。二加四加二根号三，四减二根号三。你真的要用解这两点坐标，然后再去算这个距离，我看比较不恰当。了解，好。抛物线请注意，一定要注意焦点跟准线，好，还有它图形的结构。这些在我以前笔记应该都有讲过类似点，或者是一模一样的。那时候不是有教一个什么公式？公式。用定义，用定义，经过交什么？经过交的你要熟了，好，很好，谢谢，这个这样就好。